嘿，欢迎来到丰盛爱文频道。今天呢，我们要帮你们看的是我们之间可能吗？我想这个题目应该就是所谓的爱情方面，然后就是你跟他可能吗？不过呢，我要事先说一下哈，我们现在翻牌呢，解牌可以帮你看到你们两个人的能量合不合适，或是现在这个时间点合不合宜，然后我会尽量帮你翻更多的牌，来找到一些我们看不到的盲点，还有一些超越物质的象征的词汇啊，或是什么角度，我要在翻牌的时候才能够感觉得到哈。所以呢，你听完之后，好好决定，好好相信自己能做到的能耐哈，尽量不要放弃，就这样咯。那你1、2、3、4选一个你喜欢的皇后牌之后，我们就开始咯。我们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就直接来抽第一张牌哈。先抽你的能量，来，抽你的能量。好，我再抽一张他的。好，目前看起来这两个能量都不错，都是属于火象的哈。两个能量算是蛮契合的哦，而且在这份关系上，你所拥有的主导权会比较多。我是看到的是这样，你用的主导权会是确实是比较高一点，而他算是处于一个等待的状态。等待什么啊？不知道，他心里是已经有等待某些事情，但是是在等待你的告白，还是你主动来提出两个人在一起？好像是这个样子，因为你们两个人的火能量是并驾齐驱的，但他还是少一点。它少了一点火能量，就是少一点了，大概也可能少了20-30%吧。跟你们相较之下的话，那我仔细看一下哈。如果以你是国王的话，那目前看起来的话，一样，我还是觉得你们两个人的火能量是并驾齐驱的，因为他那边所带来的是所谓的狮子座那边的火能量，这边是牡羊座的火能量，都还算是蛮好的一种气氛，只是好吧，他那边的火能量跟你这边所带起来是7、15、7、8根是。好了，你这边是多一点，大概多了1-2根火能量，大概就多了大概10几%，快20%的百分比。所以我觉得你们的关系如何走向，还是你的决定跟你的领导，应该说你的诱因你能够领导这份能量走向哪里，你的决定权是比较大的。来，我再帮你看看你们两个的这两个关系中间还有什么关联性就是你也没有错啊，就是说。其实现在是一个蛮好的状态啦，就是你只要拿捏好这一个关系往下一步的那一个方法，记得要柔软一点、和缓一点、有惊喜一点，不要太过超过现实，尽量务实一点，比较有诚意一点，扎根的感觉比较，就是务实感比较多一点，嬉闹少一点，嘿。应该怎么说？就是我觉得你要跟他提出说，我们两个要在一起，或是你要再更进一步，比如说朋友再更进一步我觉得要比较有安全感的方式，我觉得你首先应该是要让对方能再增加一层对你的信任感之后再提出来，还有你可能要观察一下对方对你的一些依赖感，依赖感增加了，需求增加了，然后对，就是你要先察觉一下，你在他的生活中你的位置的重量有稍微的提高，OK，那大概往下一步就可以因为现在这个钱币2所带来的一个调节性其实不是很强大，但它就是一个暗示性的调节性，就是要从比较不要异想天开的角度去成为新的关系这个叫怎么形容呢？应该说，因为有很多人要在一起的时候，他希望的是爱情里面的成分有什么浪漫我曾经我常常遇到很多人的爱情问题，就出在2件事，就是他们这份关系是要选择浪漫比较多，还是选择生活比较多？应该说选择爱比较多，还是选择生活比较多？你有时候会仔细看有些人他不太知道他的选择，可是他的主动性，
他对于某些事情的感受你会看得出来，他其实要一份爱或一份关系，很多的成分是他想要选择生活，两个人一起生活，跟这个人在一起生活，然后多了一份安全感的生活感。那这种人可能就是他选伴侣、选恋人、谈恋爱的生活感的成分要提高，他才会愿意选择。那现在如果是出现这个钱币二的话，我觉得他是一个偏向这个方面的人所以如果你要跟这个人在一起说，因为有些人在一起，他是希望那个伴侣能够让他的生活更丰富，也就是好玩，能够带他出去玩更多的地方。他觉得有时候像一些火象星座啊、射手座那些的话，他们可能两个人在一起的时候，他一定首要就是要好玩，不好玩他不会在一起，但他也不会特别觉得生活的质量要提升才要在一起，没有，那不是他的优先顺序。但是目前现在这个看起来好像是需要生活务实感、安全感多一点的感觉多了之后，你们两个的关系才有可能往前走一步，就是从可能一般的朋友变成比较亲近的朋友，或是试着交往的对象。你要在他心目中先提升一下这样子的感受的质量跟这个关系的成分之后，你们的关系才会有可能啦，才会有更好的进一步的可能。我再帮你仔细看一下这个钱币二所带来的能量。因为钱币二里面它是因为钱币二里面它所对应的是那个木星的木星里面的木星掉到了摩羯，对，木星掉到了摩羯。那这种能量通常确实跟我刚讲的不会差太远。对于感官上面的东西确实是比较重视，就是物质面的啦，比较有具体性的东西要比较重一点。然后，毕竟因为命运之轮在下面开始转我觉得他现在是一个还蛮好的时机点，你们两个的关系可以进一步。所以，如果你们关系有没有可能，就还蛮有可能。目前看起来这个牌可能就差在你的主动性要强一点。你都已经出现皇帝牌了，我觉得你也有一个部分是你忍不住想主动，而就主动吧。因为目前看起来这边是没有什么阻碍你们关系成长的一个东西。我再帮你翻了，里面有什么我没看到的阻碍？我用横的来看，我觉得根本是也没有啦。我觉得就是少了一些冲动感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但这个冲动我忘了问是要在哪一边呢？来，我来问一下，请问对方是比较被动的状态吗？是，算是了。他有一些担心跟犹豫是他自己没办法解决的，可能是因为之前的经验还有很多东西所影响他现在所做的决定和他可能现在会比较被动的原因之一。那当然了，现在这个火能量主动性啊、起因啊、领导性、整合性、带领性都在你那边，所以你确实还是回到刚刚我讲的话，你是这一份关系是否有所进展，是否有能够往前下一步进阶的一个关键点你的主动性跟你的勇气，可能就是现在这个关系的关键来，我再帮你抽。我想看的是这个主动性要最近就开始，还是再等待一下会比较好了。太小，觉得你可以抓一个好的时机啦。这个牌的话，看一下的确啦，这一件事情是还蛮敏感的啦。就是虽然对方好像是否有点小期待，但是我觉得这张牌在提醒一个，就是说现在。我看一下它到底有多快的时机。它里面我已经在这里看到有加速的东西，有加速的磁场，跟要加速的能量已经在这里面跑出来了。不过它这个正义牌在提醒说有一些东西先厘清完之后再进阶，因为好像里面有一些旧伤口，他身上有一些旧伤口还没有处理完他这一张。宝剑八的封闭性，在其他牌里面也有宝剑二的自我封闭性有在里面存在我这边看到的讯息是，你要让这关系进一步，或是
我们的题目是你们俩关系有没有可能呢？有可能，你可以进一步。可是这里所看到的提示是，对方内心有一些东西纠结还没解开，他可能会因为当下或是你的逐步靠近，会把他吓走。我现在是不知道你们的关系是什么，我是先把它设定在你们两个关系是还在朋友关系，然后有一点不显，有一些隐性的暧昧哈，不是显性的暧昧哈，然后是可以往前跨，因为那个这里给的空间哈，可以的空间还蛮大的，只是翻到了第6张牌之后。那一个伤口的讯息出现的蛮高的，浓度蛮高的，对方有乐见于新的关系发展，但是他有刻意的隐瞒，或是想自我疗伤的这个成分哈，所以对方似乎把他内在的那个敏感性隐藏起来了。所以我必须提醒你哦，他可能有些敏感的东西，你要认真察觉，也有可能你察觉不到，因为毕竟出现的是皇帝牌哦。你要察觉这么敏感的东西，可能需要有一点忍耐哦，还有需要有一点耐心哦。我再帮你看一下哈，对方内心的世界如何？他确实是我刚刚有讲的耶，他内在确实。他内在有一个很深的思维，他正精神面的东西、感性面的东西，他在内在很深处，他还在抓到那个平衡。哦，我不是只是看这个宝剑七表面这个啦，我看到的，因为我看到里的是底下在跑来跑去的那些讯息在组合，那个能量在传哦。你们仔细看一下这个牌上面，风很强，然后被吹的火也很热烈，这代表什么？这代表现在有一个很澎湃的东西要发生，可是这个澎湃的东西呢，是你们的关系的进展呢，还是这个关系可能有无法控制的火焰在燃烧？哦，不过我确实看到了那一个差异点哦，就在于他内在的那一个伤口，过往某些东西，他还没有摒弃掉，然后他已经有点想试着赶快走进下一关了。你要小心，这个关系会不会你只是用来疗伤的哦？这个太坏的念头了，我不喜欢。我先摒除我这个想法，我要来看看的是，我来用这个波西牌帮我看一下。波西牌，你帮我看一下他的内心世界到底是哪一张牌好吧？世界，一般来说，世界牌哈在，哎呀，他这个，我觉得他现在有一点点想要从最内心深处的那一个，他想要摆脱他最内心深处的那个伤口，跟那个伤口所造成他整个人对于很多情感面的东西太过敏感。他好像因为之前的伤口或什么之前的受伤，或者之前的经验哈，来对感情有过分敏感。现在有过分思考、过分敏感哈，他那个直觉性在他的内在其实是很混乱的。然后可是他一直在极力的要往回爬回一个现实面，一个精神物质世界哈。他本来是想要顺着时间，然后就这样滑落到了一个比较实际的生活面，可是他会想要把外在或样子看起来他是一个很正常的，可是他心中的那一个感受的混乱，其实一直都没有平复起来。他一直有在上上下下哈，想要从那里爬出来又滑回去，爬出来又滑回去哈。因为他这里有那个月亮能量很强，他可能白天的时候还能够
比较好。可是晚上夜深人静一个人独处的时候，那个思绪就会在脑中放大跟扩音。他常常在这样子的困扰里了。好，我以为会出别的牌让我看到他心境，可是结果他出现确实是我想的那个方向。再一张好了，不行，我来看，我要用萨满牌帮我看诠释一下那个世界牌出了什么。这样子的话，的确嘞，他那个阴阳不调和的情况确实还是出现了。他需要一些好运了啦，他需要一些，你会不会就是他那个的，你就是他的那个 lucky star 呢？也是有可能。不过我确实以能量偏来的话，我觉得他这里的感性能量很重哦。不喜欢看这里，你这里的正能量比较多，但我不确定你能不能在把关系往前进的时候，能不能应付他内心的那一个敏感混乱了。我帮你看一下你，来，你的整个内在能量是否能可以？又是风，恋人牌可以啦。我觉得你能够做到初步的关系进展。你能表现得很好，你的反应各方面，你的本质上是可以，不是硬碰硬的，你的本质上是可以很柔软的钻进去、游进去他的问题所在哈。不过到那个时候，你可能要拿出的关心跟这个怎么说？因为我大概可以了解他的心情因为我本身也是这样子，内在心事敏感度非常强大的。也是算是一种过度思考者的一种哦。当别人的关心太过强烈跑来的时候，我反而会觉得对方会是一个负担，因为我会感受我的共感能力就会跑出来，我就能够感受你的好意。那你那个好意有时候就会给我一些压力，我有时候甚至觉得安安静静的陪伴比什么都好而对方可能需要被动的听我讲了之后再做回应比较好，不要那么主动的。要求我跟他聊天，这个反应很重要。你听得懂我的意思了哈？你可能要故作被动的主动，就是主动的靠近，但不要有任何形式。有点像是周边守卫他的感觉哈。然后自然而然他发现你的存在感跟重要性一点一点提升之后，他就开始跟你吐露他内在那个混乱的东西。然后目前看起来，你确实因为你们的本质性质很相近，所以你是有能力可以处理的。然后他也对你也是有某种信赖感的，所以你们关系是有可能，但是这一个从你现在这个关系进到要在一起关系这一段路要走一下，没有办法马上跳到这样子，是有可能发展到那里的哈。来，再看一张你的，的确。可能这里是要提醒你，你要洞察他内在那个世界的话，你可能会需要费一点力，可能要用心看，因为好像不容易。因为他牌面上隐瞒的事情蛮多的，可是都不是坏事，是他很怕某些事情会让别人误解他的样子。所以他先隐藏起来，先把他觉得他想给别人的样子，他先展露出来。但是他心里又蛮渴望有人能够理解他内心的那个混乱，然后并且帮助他完成那一个调和，因为他想要从那个只有内在敏感的世界爬回正常的世界回来正常比较物质感官的世界。他其实内在有渴望这个东西。哎呦，哇，整个走向都往这里开始走了耶。是啦，这还有我还有一个东西，你算是内在也敏感的人吗？不算耶。你这件事情，你必须要好好的去挖掘它可是会比你想的辛苦一点。因为目前看起来，本质上你跟他的这个内在本质还是有一点差距啦性格上是接近，
行为个性，可能我个性啊什么那些是比较接近，但是内在里面放的东西会有所落差。他内在里面放的很多的那个不算小剧场哦，那算是他内在的敏感度跟他能够共感理解这世界的那一个强度比你的强很多。然后其中带了蛮多伤口的哈，还在修补中，或是我有嗅到一个享受受伤感的讯息耶。他好像也没有特别想要被修补，他只想要被理解。修补，他好像就想把那个感受留在心里，然后他只想被理解，不一定要痊愈哈。他觉得那一个特质还蛮重要的，所以我想他现在可能更需要的是，如果一般关系要变成恋人关系这一段路中间，你能够看懂它会是更重要的事情。不过对你来说是比你想做的难了哈，这个是你要学习的地方。我再看一下，我再看一下哈，你们两个人关系发展有的可能性的值。水桶男孩的话，你要慢慢的在旁边影响他，节奏要慢。因为这张牌是想说，有很多方法是从时间内化内在，而不是只是找到方法就用那个方法去让它瞬间改变的。你听得懂这个意思吗？就是就像我们跟有些人聊天的时候，你明明知道对方做错了很多事情，你当然也可以选择我当下就斥责他、纠正他，让他硬生生的吞下你的建议，然后马上更改。这是一个方法，对很多人是有效的。但是现在的方法不是，现在的方法就是要用很多种暗示，然后放到这个人心里或是脑里，他会慢慢的，你的那些话会在他脑里或是心里慢慢一点一滴的消化成有用的东西之后，他会自然而然的改变。只要你听得懂这意思哈，他这个方法是要用这个方法才可以慢慢化解他心里的很多疑问或什么。那这个的诀窍就是要常常出现在他身边，多多让他听到你讲话的声音哈，然后不要用是非题的方式跟他聊天，要用选择题的方式，提供选择的方式跟他聊天，他自己会在自己一个人或一个人要思索的时候，会去衡量那些选择，然后他也会听出来你给他的选择里面哪一个才是你最想要给他的哈。如果我相信一个内在思维敏感度极高的人的话，一定听得懂，一定分类得出来这些选择。好，所以这里面我看到里面有一些加速命运之轮啊，还有一些讯息躲在里面的东西。我以为是加速的，没想到是减速的性质躲在里面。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漏看的哈。的确，似乎我们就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那个火能量哈，它确实是很强因为前面一开始我们开的那个火能量很强哈。然后可是后面却出了一堆风能量的东西所以它才会底下有一些讯号是说，我们一直这样子助燃下去的话，这个关系会错过了最适合的时间点，所以难怪会能嗅到一些拖慢节奏的讯号。然后这些拖慢节奏的讯号呢，更像是希望你希望你不要太莽撞的想要一下子把关系推到你想要的那个位置，就是想从朋友直接推到恋人的关系。他希望你不要那么快，因为对方内在有些东西要花时间慢慢的消化解决，然后也有可能是需要因为你的存在慢慢的淡化他内在只有一个人孤独的时候才会想到的困扰，就是你要让他觉得他的身边有人陪伴，而不会常常都是感觉自己的孤独。即便他自己一个人的时候，也会有感觉到有人陪伴，那个孤独感会降低，所以他内心的声音就会很小，
会被很多你的声音在他脑海里会心里感受，那他对你的感受也幻化成某些心里的声音，然后慢慢的淡化跟覆盖住他心里自己的那些声音哈。所以这些都是要花一点时间。好，这整组还是希望你不要太急躁。你们关系是有可能，但是节奏可是这个进程可能没有你想象中的这么快就是了。好，来我再翻一张上门牌来看看有什么建议，就这一张直觉上的建议。可以啦，就你等一下好了啦，没有那么急哈。它是有好的发展哦，你等一下，它不是一个不被祝福的发展，这个发展是可以被祝福的哦，而且方法都给你的，可能你要仔细的注意一下就对了，好吗？那第一组的朋友，你们的关系是有可能的哈，但注意一下那个时间怎么打开那个空间的可能性的这一个能力哈，一切还是整个局面的控制，其实都需要掌握在你的技巧上面了，好吗？那这就是选到第一组的朋友，然后接下来是选到2号的朋友，我们就不多说废话了，直接来抽。先看一下你们两个人的能量哈，你的，这里他的，好，你们今天的题目是你们两个。我们之间可能吗？目前看起来的是，可不可能？我现在还看不太出来。我比较看得出来的是，你对这件事情的渴望比他大了很多。我觉得他还在一个很懵懂，对于这个感觉还在一个不清不楚的阶段呢。哦。他没有你这么敏感这个关系，或是这么重视这个关系，或者是他对于你们有没有可能这一件事的察觉不够，没有很深呢？我没有看到你们两个有在同一个讯息里说，我再帮你看清楚好不好？那个宝剑，就这个情况来说。等等，我看到一些好奇心啊，一些想象，但他看的是你吗？还是看的是你们的关系？来，我要看清楚，来给我看一张牌，让我看一下你们现在的关系是什么。不行了，这个中间给的讯息实在是太薄弱了。两个人的关系牌这一张，我觉得，我直接讲我看到的讯息就好了，我先不去组合好。我觉得他现在的注意力不在你们的，他现在的我觉得他没有察觉你们关系有没有要发展成新的阶段呢？我觉得他更关心的是他现在的生活，有很多事情要解决，然后他对于他的工作的专注度好像他比较在乎他现在的，因为我觉得他现在好像有一些初步生活上的难题，就是说他有一些新的考验、新的挑战、新的选择，才是他现在比较关心的事情。然后确实你这边你对于感情要不要进阶，或是你们两个有没有可能恋爱感这方面，你这边才有那个讯息出来，他那边没有他那边都没有这个讯息出来你们两个有没有可能呢？我觉得有没有可能已经不在这个题目里，现在已经是。他没有察觉到你们两个有没有可能进阶成下一个，他没有想过哦，他没有想过这件事。我再来看一下，是真的没想过吗？希望，我来问一下，他现在真的，他现在有发现你喜欢他吗？然后你们想要进阶吗？你觉得不希望这只是朋友关系吗？我想看一下他到底有没有察觉到，没有他现在真的很在乎
他生活上面的，他是不是生活上、经济上、生活上、工作上有一些困难？他现在面对的东西，他似乎心情上没有办法，好像没有办法把专注力放在感情这里是看不到他到底有没有留那个空间要有感情啊。只是以现在的他来说，以这个能量在跑的人来说，他没有在想这件事，可能也没有被提示。来，我看一下，他是没有在想，还是他不想要？他没有在想。已经这样子了，我觉得他现在真的太忙于他现在所身边生活面、物质面、工作面、金钱面，他现在有生活有些困难他没有办法注意这件事情。那你在他的生活里的存在是什么？你是他生活里蛮重要的人啦，他没有完全看不到你对他来讲，他还知道你的存在，然后你好像也是蛮重要的人对他。可是他似乎真的没有想过你们关系有没有可能呢？他有知道你这个人，有注意到你这个人。如果以出这个来讲的话，他不是只是单纯的知道你这个人啦，你对他来讲也算是印象很深刻，可能也是他生活中有一些感受的人，但是他那个对你的感觉和各方面还是没有往那里感情上面想。来翻一个，我来帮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对方是都没有想过恋爱关系这方面吗？还是他都没有感受到？其实你是想在一起的这个心情。丰盛盘，时间点还没到，有没有可能的话，现在离有没有可能这个距离还蛮远的？我觉得你们关系还不够紧密到，甚至好像还只是普通朋友呢。有没有可能在他的心态上面，普通朋友不行。来，对方是觉得现在是在对方眼里你是他怎么看待你们的关系？要翻一个，这个我不行，我就要翻别的。来这张。有啊？为什么我看到的是他把你当成比较？我现在看到的感受了，我不知道你们关系是什么，但我现在看到的感受是，他把你当成是学习的对象、尊敬的对象、崇拜的对象，学长学姐比较高，就是比他现在这一个位阶再高一点的人，才是这样看待你的。也难怪他看你的时候并没有什么恋爱感觉或是什么，因为他可能自己也觉得要跟他在一起，或者他恋爱的对象应该不会是比他厉害，或是比他能量或是什么各方面再更好的人。所以他才会略过了可能会有在一起这个讯息反而是你有发现这个讯息，或是你有那个渴望，其实他没有发现他没有以他现在的角度各方面，他没有察觉到有这种可能。你在他心里的一个能力各方面的条件度都比他好太多了，在他心里他觉得你比他好太多了。他把你放在的是另外一种比较冷感的位置，应该说他其实真的没有想到你们的关系是有可能进化到下一步的。来，我再看一下，所以他来问一下，所以你能做些什么？翻这个，他叫你现在你可能要保持一个比较开放的心情，比较天真比较，你是不是太严肃了？你是不是在他前面的形象有点太严肃、太专业、太远了？我觉得他看你的眼神好像没那么同辈也没那么近，他把你放在比较远的地方，用力看的那个感觉。所以牌面上好像是在告诉我说你的身段、你的表现、你的气势可能要说一点，才能够比较跑进去他的眼睛里，或是以对他来讲，你跟他的距离才会比较近。
因为如果这里面有几张牌形容你的牌那个火能量的强度都有点提太高。你看这个狮子，有权杖国王，一点点这个了，都是一个你的位置能量、火能量蛮上面的，火烧的上面的。可是他一开始他拿的是宝剑侍者，他一开始的位阶是非常小的，所以一开始其实就已经有奠定你们两个人的距离感，跟他怎么看你的，他是仰望着看你的，你是用俯视的角度看他，所以这是你们的距离。所以这个距离啊，这个两个看的角度不一样的话，你们的现在目前的可能性很小，因为他脑袋没有放那一个东西，他对你没有那一方面的期待，是还没有出现，应该是说他心里还没有发生过这个想法。这儿。我希望你问看有没有什么方式能够更进阶啦。刚刚前面已经出现这个了，他是有点叫你要放生身段，他能够比较看到你哈。那这里还有什么建议？对了，他确实跟这个一样搭配起来哦。你如果希望这个关系有可能发展下去的话，你要多做一些事情，就是而且你要再看得远一点，不要看现在。就是说，他现在可能在跟我说，你们现在目前短时间内是不会有可能的，因为你们的距离还是太遥远了。那现在这个就是说，你要再看远一点，就是你可以当成是一个在比较远的位置关心他的人，或看着他的成长的人，他好像会慢慢成长成跟你会比较接近。他这里有两个路子走，一个是等他再成长一点，他眼睛会比较能够理解你，或者看到你，会欣赏你。因为你现在对他太遥远了，他甚至连看清楚你都很难，因为可能他没有那个能力。所以这边又考出一个权杖侍者，他就告诉你说，你现在的火能量太旺，要说成跟他差不多等比的那一个能量，他会觉得你比较容易亲近，你比较像是在他身边会出现的人。现在比较像是你太遥远了，比较高远的人。我再看一张牌，然后有什么建议牌在这个关系里？吧，给这张就看这张吧。的确是，现在算是一个有蛮多干扰阻碍的一个，就是说你们中间有蛮多模糊视线的东西啦。这就像我刚刚讲的，他现在确实很难看清楚你。你对他来讲实在太有点太强太远了，甚至他把你当成是学习的对象。来看一下，这也难怪他那种对于爱情，对你在你身上并没有那些爱情的思绪跑出来。的确，你的能量有点强到他对他有些小压迫，不过这也是正常啦。我不知道你到底是喜欢了谁？好，再跟你看一下哈。还有什么可以给你的建议？好了，确实，现在还不算是。你看那个，这是地狱之河啊，就是也是跟塔牌一样的类似的，就是说，现在这个可能性，因为现在这个两个人关系距离跟能量的差异，现在几乎不可能了。但是不是说长远时间不可能？因为后来发现了那个权杖三它比较像是说，你要再把眼光放远一点。如果你要专注这个人，他时间还没到还要再等一下，因为他还没跟上你的脚步，各方面能力或者是概念上，他没有你那么好，那么有能耐，那么有本质条件这么好。来看一下他怎么看你啊？看你这些都已经算拍出来了，再看一下。好了，帮你看一下这个时间。半年内你们的关系进化的一个能量成长，我帮你看半年好了。我帮你抽6张牌，看看半年的能量是否有什么进化。1、2、3、4，还有2张。1、3、4、5、
6号，对。近期的话，目前看起来至少要等3个月。就是说，以现在来说，头3个月有蛮多你跟他关系改变的机会。第一个月就是说，其实我觉得整个牌面看起来，他其实不太了解你了，他也不知道你是，因为他把你放得太远了哈。所以你们内心的交流，第一个月可能会有一些，你可能要去主动发展出一些你们心灵上内在的东西的交流，因为看起来你们两个现在处在他把你放在一个很表面观察的位置了，所以他其实也不知道你是谁。所以你在第一个月可能要创造很多有关与精神面交流的东西，就是可能要谈到一些心理鼓励的话、感性的东西，你们要接触到。然后到了下一个月他会比较了解你，他会慢慢的知道你是谁，会突破他对于你原本的想象跟。反正会突破啦，因为你现在身上所包装出来的东西，你现在不自觉出来的某种盔甲或什么东西，可能要到下个月之后，他才会比较能看懂你。但是这整个契机你要自己创造，因为那个平衡不在他身上，那个整个情况的平衡比较多放在你身上。然后再来到第3个月的话，能量会有一点点达到平稳啦。会有比较多你们两个的关系会达到一个比较有逻辑性的交流，就是说比较有连结了，因为前2个月的努力的话，到第3个月会比较有连结，可是到了第4、第5、第6都已经会再走入一个全新的困局里。后面是什么困局我是不知道，可能就是说对他来讲可能又有点太沉重了，太多了他会有点逃避这一件事情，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可以有解放的啦。主要是这3个月的时候，你怎么建立你们两个的关系，怎么建立成比较好，再走近一点。现在你们的距离很远所以让他脑袋的思绪并没有往那边往情感面想了。那是因为你在他心里的角色跟你以为的不一样。所以头3个月呢，这3个月蛮好的讯息，你是可以把它调整到比较接近他的那个角色，就要看你，我也不知道你们的关系是什么，我只能说有机会啦，这3个月能让你们两个比较近一点，就不要像牌面上这样子，2个人的地位是要差太远了，不知道是什么能量地位什么都差太远，所以这3个月你可以试试看看但期待不要放太高因为可能到4、5、6就是3个月之后，我觉得他本身会有一些烦恼发生。他又会开始想淡忘或逃避这一件事情，因为其实你靠近他，或是你对想要建立你们两个关系的浓密度，或是 building 你们的关系这件事，只有你自己知道，他不知道所以这整件事你的目的其实他也不知道，他只是顺着他的生活在走。所以他到了4、5、6月的时候，他自己的生活困扰自己在跑出来的时候，他没办法顾及你正在想要 building 的这个关系。他有没有能够意识到，就要看你前3个月怎么建立这个关系。但是我还是觉得不要太急，3个月真的还是太短。就是我觉得你这3个月先把你们两个的关系拉近一点你们两个的交流、交手、接触次数跟地位上的差距，你可能要花点时间拉近一点，然后顺便去了解一下他对你的想象是什么。你对他的期待，或是对他这个人的什么，也是要多一点交换。你们两个要多一点交换打个比方啦，就像我看那个实习医生有一段他就是歹徒，他拿着枪对着一个医生要射的时候，然后那个医生就告诉他说他的很多各种资料。因为那歹徒要是在开枪射他并不知道他射的人是谁嘛，就是一个完全的陌生人。可是当那个医生他当下就告诉歹徒他叫什么名字，他家里有谁。然后他有几个兄弟姐妹，然后他现在做什么工作，他的兴趣喜好的时候，结果歹徒就对这个人开始有了角色认同跟角色了解之后，歹徒就很难对他开枪了。为什么？因为他建立了一个活生生的人站在他面前，他就很难对一个这么因为他那个感受就是他已经知道他的个人资料有灵性了，有存在感了，你就很难对着，因为他原本随便可以开枪，因为他不知道他把你当成是一个 NPC 不重要的人，所以他可以随便就把你开枪。可是当
当你开始建立了你的立体化之后，你的人格，然后你的资料，你就会在这个人的世界里变成非常的存在感加重，很立体化。我说的就是这一件事情。因为两个现在的距离感啊，可能就是因为他对你的想法跟感官都还是太表面、太片面了，他没办法组合成一个很有灵性、很有内在存在感很重的一个角色。所以前3个月你可以试看看哈，多去创造这样子的机会哈。也许到4、5、6月就已经不是这个，因为4、5、6月这个困局都不是你的，都是他自己发生的。哦，因为那个能量出现的不是往这里，是能量就往那里去。哦，比如前3个月你可以试看看哈。然后再看一下萨满牌有什么东西可以让我看到，在这关系里有什么建议？这个，再看一下，这一张好了，我要组织一下这些符号的东西。好。是这样子的话，他在我的牌组上看来讲，他对感情的接受力和各方面还算太嫩了哦。他也对于这件事情可能有一些害怕，不知道是之前的事情发生让他有点害怕，还是他对这个东西不熟悉，他会有一种泥泞、泥沼、流沙的感觉哦，就是漩涡哦，对他来讲是一个不未知的东西，可能是你的，如果你太过主动，你会让他进入一个超级未知的领域里面，他反而会手足无措。不过这个东西里面还是有一个契机，是你有能力去开窍它哦，它不是一个没有办法改变的局，你有机会去开窍它的。因为他现在身上的可能性很大，他现在能发展你们两个关系有没有可能的这一个可能性的空间很大，而不是死的，就是没可能。没有，他这里空间给的空间感还蛮大的，主要是因为他本身散发的能量实在是太 pure 了，太白色了，就是太有空间可以绘制了，哦，能够置入很多东西。只是以你们两个关系来说啦，那个可发展的空白很多。所以你要说这关系有没有可能吗？目前你要我当下这样说，当下是没有啦，因为你们没有连接太多，所以这3个月你可以去创造一下更好的连接，或是你觉得你们两个连接很多了，可是我却这么说的连接，我觉得可能中间有一些误解蛮多的，就是形象上、外在上啊，或是你以为你给他的讯息是什么，可是他其实接收的都不对，或是都没接到哈。所以因为这中间有你们的连接跟强度真的不够强哈，所以这个可能还不是现在你们两个关系有没有可能还不是现在能够下定论的，还有很多时间要往下发展哈。来，我们可以之后再来看看，好吧？这就是选到2号的朋友，希望你有听到我的建议或建言哈，能够帮助你。来，谢谢。来，现在是选到3号的朋友哈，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先直接来抽2张牌来看你们2个人的能量哈。来，这是你，这是对方。哦，目前看起来的话，我觉得你对于这个关系有没有可能心里，你是不是自己心里也没有那么期待要变可能啊？就是有一种可能也不错，但是你好像有点太内缩了。你那个内缩的可能是你那个渴望的程度没有很高，而且对方是不是你对他有很多的担忧？就是说，是不是喜欢他的人还蛮多的？还是因为我觉得这里面看到的人物蛮多的，很多讯息干扰哦。你这可能是让你不太敢让这关系往前再进一步发展到可能，就是说你们可能，如果打个比方哈，就像如果你是朋友。还是很普通的朋友，然后因为要进化到可能，所以你必须要多做很多事情，让你们的关系更紧密嘛。可是因为你们彼此之间的你感觉你跟他有很大的距离感，所以你也没有要主动，也没有释放更多的讯息，然后也没办法让你们的关系、朋友关系或者亲密度再往前增加。然后因为时间拉长了，所以你就把自己锁起来了。结果他自己有很多事情在烦恼，结果连他也渐渐好像没有注意到你这个人哈，就对你的平常的
感受力开始有点降落。再看一下别的。你们现在两个关系，你们两个人有没有意识？这个问题不对，该怎么问？你们两个人的关系成分到底是什么？然后或是问看你们两个的关系浓烈度、紧密度各方面来清楚这种。这次为什么我看到你们两个其实还算蛮好的耶？是不是现阶段有距离啦？是不是你们中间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让你们的距离拉开了？其实可是，在他的角度来说，他其实是蛮单纯看你们的关系，反倒是你这边的渴望或是期待放得很高，或是你还蛮希望别人能看到你们两个在一起的那一天。因为里面的水能量还蛮多的，而且是一种祝福的能量还蛮多的耶。可是为什么你自己个人这边的心境各方面是封闭起来的？反正我现在看到的是你们两个其实有蛮好的关系过，现在只是有拉开一点就不行。我要看一下，你们两个现在的关系的阻碍到底是什么？你们两个是不是生活的想法跟生活的形态现在是不太一样的？就是还是你们生活，还是因为对方也生活可能很缺钱或什么的，现在可能需要专心在工作上面，或是你们两个在各自忙自己的工作，就两个人的距离被拉开了，然后可是只有你一个人还在享受感情这方面的思维，可他可能已经完全没有注意力到这里了，不希望再看清楚。好，再一张。给了两个差不多的牌，这我到底要怎么写说啊？好，我现在得到的讯息啦，他现在有到了他的生活跟各方面情况的一个很重要的分水岭，所以他现在在思索的是他的人生的往下一步或什么的，而不是你们的关系，然后反倒是你比较像是在远的地方遥望他的存在，然后再关心他的一举一动，然后可是又不敢去往前去打扰他，或是不敢再进一步，不敢再去要求关系的。可能是因为你们之前有发生一些事情然后让你主动的离他远了一点点。可是你们两个人放的心态不太一样，可能他是把它当成是朋友间的事情，可是你的心态多了一份，就是其实你对他是有多一份的喜爱或什么的，所以你也期待说，两个人对你来讲，两个人的关系其实紧密度有比以前再该靠近一点，然后你想说可不可以再进化成变成是恋人这关系，可是对方在这一方面的感觉比较薄弱，或是突然不见了，然后他开始去专注他现在生活中想要追求的东西，所以他可能有点忽略或疏忽你这方面的感觉那我要看一下，我不想知道你们两个现在的距离跟关系真的很遥远吗？还是很陌生？还是到底是什么？你们两个关系到底？哎呀，会在这里了。那他呢？我觉得现在看到的还是一样啊，跟我刚刚讲的一样。他现在是在处理他自己内在世界、内心世界的事情比较多，而你在烦恼的是你们的关系也比较多，而且你想的太多，你脑袋里放了太多他不知道的事情，你在烦恼一些多余的事情你在自我烦恼一些你们两个人关系如何往前进的这些烦恼，可是他其实都没感觉到他其实感觉到了他现在的烦恼跟他的思维都在他自己的生活范围里面，他好像没感觉到你这方面的心意，因为他这边的水能量啊，难得出来的都结果是往他自己内心深处，而不跟别人没有相关
而且他现在心态上有一点点希望，他这生活里的某些混乱，希望现在能够先停止，他要整理，他要看清楚他接下来要往哪一步走。但是他这个往下面往下一步走，这个情绪是没有包括在你的，反而是你这边自己一个人在烦恼我们的关系有没有办法再往前什么的。可是他其实他疏忽了耶，他疏忽了，不是说他不重视你，而是我觉得他有疏忽了，因为他好像突然往自己个人内心世界在发展。帮我看一下，来用波西牌帮你看一下，说我们两个关系现在不行，我要问对问题。你们这关系要怎么改善？有没有什么方法？这要请朋友帮忙哈。你们的关系要拉近哈，需要其他人帮忙，要有。你们的朋友圈是不是有交集啊？如果你们朋友圈有交集的话，请尽量制造一下机会，让你能够跟他比较接近哈。跟他，你要创造一些跟他比较有单独说话跟聊天的机会，创造一些你们两个个人的空间哈，才有可能会解决现在这些东西。因为现在很多情况，你一个人在那边思考很多的问题麻烦，可是他其实都不知道。我觉得现在你们两个缺的是一个心灵上的桥梁没有建立起来，这个需要朋友帮忙哈。需要跟你们两个的共同朋友或是什么的帮忙拉近一下你们两个的距离哈。对，因为你们现在欠缺的是目前这一个困境、这一个障碍的跨越。现在看到确实是需要有人帮忙啦，就是你不要自己单打独斗去面对这件事情哦。对你的渴望跟解决想要进化，可能真的需要朋友帮忙，或是听朋友的建议。但是这里我看到的确实是你们两个的圈子现在有分开，需要找出一个同心圆哦，不是同心圆，就是交界处两个圆的交界处，这可能真的需要朋友帮忙，跟两个朋友圈要制造一些相处的机会。对，我刚讲的没有错哦，那个希望是在这里。不要自己一个人在那边想，有机会把你们两个人距离拉近，然后才可以关系才有可能哈。在这里没有说，这里我没有看到说你们两个人没有变成恋人的可能，有只是现在有蛮多障碍的，有很多都在于两个人的烦恼点跟烦恼方向是有方向感都不太一样，所以现在你们两个心灵上的交流跟生活上的交流跟交集没有创造出来，所以才会产生这一个距离。然后他现在越来越往自己的内心跟烦恼去烦恼了，所以他现在对于外在的感受力可能开始变低了所以他也会相对的对于你的存在感会慢慢的变低不要让这个发生你现在想办法去跟你的朋友或什么朋友圈制造一些出去玩的机会，拉近一下距离，拉近一下，或是制造一些你在他眼前出现的机会加深一些印象，跟增加一些谈论内容，然后让他脑海里比较常出现你的声音。好，看还有什么？没错啦，看清楚一样。仔细的发展一下机会还蛮多机会的啦。朋友找一下朋友帮忙，看他有什么。我帮你看一下，你现在近3个月之间，你们哪一个时间的能量比较能够有机会制造出拉近距离，比较有机会拉近距离啦。先看现在近3个月。我没有乱翻，我还是一个一个抽让你们看到。目前这1个月就可以想办法跟他关系变得比较密切了，而且还算是不错啦。而且你们现在可能会有，你们最近会有比较有交集，因为他那个快乐的能量蛮重的。如果你要在这个月想办法赶快跟他拉近距离的话，这个月还蛮不错。他心情上跟各方面能量上都算是和善的，而且也算是精神能量也算是饱足的。虽然他在往自己内心底下往下挖一些什么东西，可是他其实就是因为很丰富了，他觉得不够他可能有某些生活上各方面得到某些成就，然后现在开始有点觉得无聊了，他想要再更进阶，再更进步，所以他更往自己的内在挖掘自己的渴望这1个月，所以他现在其实对很多事物的接受度跟包容度，还有创意度、期待度都还蛮高的，所以这个月你们去拉近距离是个好时机，
不过到了第2个月的时候，最好就不行，最好到了下一个月之后，好像一切都会开始停止，会有很多事情都不太有效果。问题我不知道，就是整个气场能量是一种凝固的，没有办法突破的。不过到了第3个月的话，就会再好一点哈，情感面会回到一些理智的平衡上，然后它也就是说，整个你本来的思维混乱的那个局面，会变成是一个已经整理完的阶段哈。然后你可能也比较能够看得出来，怎么跟他相处，怎么拉近你跟他的距离，然后甚至你也能看懂他原本内心在自我挖掘的那个部分，你跟他可能会有共同的语言，可能是主要是出现在你开始理解他，才跟他开始有共同的语言。然后到了第3个月。现在目前看起来很多问题都是困扰在你自己在那边一个人烦恼，其实他都没感觉到啦。然后再看一下，如果要这样解决，可以。好，没错哈。他现在确实有很想做的事情哈，然后他现在也在想办法让它具体化成真哈。可是他现在有一个，我觉得他现在有一个是问题啦。他现在一直在往自己的内心往内挖的有点太进去了。我觉得你需要出来把他拉回现实一点哦。因为他这个你看做梦人，他都已经到了比较不脚踏实地的一个自我思考的阶段了，已经开始天马行空了哈。我觉得你的风能量现在还蛮强的，虽然是絮乱的，可是你的风能量整理完之后，其实你出现在他面前，你可以得到蛮多的帮助。他反而是一个创造你在他眼前存在感很重要的契机。记得看把握这30天或是这1-2个月啦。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一直觉得风能量一直在支持你耶，好像是在告诉我说你其实是个很聪明的人，你反而是因为聪明反被聪明误，思考太多的问题，对自己提出太多无法解答的问题，就是明知没有答案的事情，却还在那边烦恼，或是你好像忘记有些事情处理有所谓的1、2、3、4先后顺序，你把它都摊平在同一个时间点要处理。可是其实你应该要分辨的是，如果你有10件要烦恼的事情，哪一件事情才是最靠近你的？你应该要先解决。你这件事情混乱了，你忘记了来，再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你们关系能够拉近的一个关键点。不知道为什么给我一个不知道？问你个问题给我搞不知道。他说他能告诉你知道怎么样拉近你们关系的距离。他这个是说这个可能性很大，就是说虽然给了一个位置好像确实是他在告诉我说，其实你知道很多跟他关系有进展跟拉近距离的方法，你也找得到那一条路，可是现在你可能真正去缺乏整理你在于一些想要突破的点没有勇气，然后可以坚持的点却没有耐心，好像是差不多是这个概念你现在的理性感性面混在一起去思考了啦。你原本是一个能够清晰处理逻辑的人，现在不知道什么掺了太多情感面的东西，打乱了你本来思考事情的一个 SOP 吧，或什么的。所以你现在在烦恼很多你自己也看不清楚的问题，可是跟他有关系，那他也不知道，没办法帮你解决。所以目前看起来，你先想办法找朋友，把你们2个的关系拉近一点或者制造一些能够接触的机会，好像才是这整个关系的契机，才有可能比较接近你想要的那种可能。好，我再看一下这个是什么牌。好，再一张好了。好了，你找你们共同朋友帮个忙吧，拉个线出去玩，大家一起找机会去跟他聊天有一些好事在你们之间要准备发生只是没办法一个人单打独斗去创造要整理一下自己个人
失去烦恼，先确定一下你哪些事情不需要烦恼的，先放在一边哈。然后基本上你们的关系有慢慢会比较接近的趋势啦，但是你需要自我整理一下，你想象中的烦恼有点太多了。再看一下，对方就对方哈。好，这一张，好，对方的确，这些我都有讲过。对方往内在越来越缩了啦。如果照这样下去，你再不拉近一下关系的话，他开始会处于一种封闭跟比较自我认知，就是比较困在自己察觉答案的那一个自我内缩的状态里。那个时候想要再接近他，可能要花更大的力气，或是想要拉近关系，可能要花更大的力气。他甚至有可能会不太愿意再跟他朋友出去玩，因为他现在不是说不想跟他朋友出去玩，是不喜欢朋友，而是他好像进入了一个冷静期。他前面做了很多事情，还蛮累的，然后他好像心情上跟经验上需要花一点时间整理。可是他现在还没到那里，可是他已经慢慢要往那里去了。他已经有一点启动了，在往自己的内心去做整理。可是那个时候，你想要再接近他，想要再靠近他的难度可能会提高。反倒是你现在有很多一些多余的烦恼正在拖住你，你要赶快解决掉哦。但是契机就是你们的朋友圈、交际圈制造一些机会，好吗？不要靠自己承认烦恼。再一张好了，一张有没有什么？一张整个情况的建议吧。好了，可以了。可以，如果你照着上面刚刚那些方法拉近距离的话，你们的关系会有全新的发展，而且是奇迹式的发展，就是不是照你之前的逻辑所创造出来的，会有意外惊喜哈。现在的差异在我仔细感受一下，它这样的差异在你现在把你们的距离拉开的问题在于你没办法整理。你该如何往下一步的那些拖住你的困扰，而且那些都是你自己想象出来的困扰，其实跟对方没有太多关系。那如果你们拉近了距离，靠着一些共同朋友或什么的，创造一些彼此相处的机会之后呢，你们关系会有一个比较奇异点会发生，然后关系会转换成另外一种特别的情况，而不是进阶式的然后转换成另外一种特别的情况的时候，你们两个的关系才会有可能发展到恋人关系，就是我们这一题所期待的那里。好，就差不多是这样。这是3号牌我能看到的东西。我希望你能够听到有用的建议，能够帮助到你。就这样咯。接下来是第4号的朋友，先到第4号的朋友。那一样不啰嗦，我们直接来抽2张牌，看一下你跟他的能量关系哈。抽这张，这个是你的，是他的。哎呦，怎么会这样子呢？因为上次接触过这个牌，不错。因为今天这个题目来说哈，我首先得到的讯息是，这份关系其实还没有准备好所以有没有要提到有没有可能？我觉得距离还蛮遥远的。一方面是你自己心态上面的积极度也不够，然后再来是他现在对于你们两个关系其实是看得蛮淡的，因为他其实有自己的事情，专注在别的更重要的事情上面了哈。今天很常出现这个，就是这个题目其实这个题目蛮广的，是什么样子的可能就在蛮广，当然是恋爱的可能了。我再帮你看看你们两个人的关系内在有什么情况？应该说，我现在看到的是，他现在的生活上出现一个很重要的分水岭，就是打个比方，就成了他现在决定要去念什么学校，他现在决定要换什么工作，他现在决定人生要有一个新的阶段的改变然后，而你这方面是，我觉得你对于这关系的进展跟进阶的方式跟主动性和各种概念上都还蛮保守的。
太蛮保守的，趋于要更务实一点哈，所以可能你们关系就是因为这样子没有办法突破哈。所以至于我们今天这题目是两个人有没有可能变成恋人的，可能应该就是恋人那里了。目前的机会不大，因为目前的两个人对于这一件事情的交集蛮少的。我来帮你看一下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有没有办法可以解决？给这个牌的话，好像是现在还不太适合。应该说这个桥梁没有接起来啦，所以他这张牌其实是告诉我说，不要冲动哦，应该还是要一步一趋，慢慢的往前走过去会比较好。来，再立体化一下这张。的确哈。而且我有发现你自己的问题也蛮多的耶，好像你把注意力注意到他身上来了，可是你自己心理跟各方面心态上或是情感的整理还没整理完哦。怎么感觉好像是你把注意力放在他身上，然后他好像也没有察觉到这份关系有要进展。他现在很努力的在自己的生活面，他在建立自己的生活，他在培养自己的人生哦。他现在比较专注于这个耶。感情面的期待的话，好吧，其实这边牌子有看到，他其实也没有完全封闭自己对一个新感情的发生的几率，他会觉得说有也可以，他有能力去照顾，有能力去发生哦。反而是你这边的问题还比较多你自己心情上各概念上还没整理完呢，然后你就已经把注意力放在他身上当然，他其实还不错哦，他这边的牌几乎每一个正能量都很强，是你这边出现了4张的都负能量跟一些缺失都还蛮大的，反而是现在你跟他的交集其实是蛮少的耶。我觉得可能就是因为他现在整个人散发出的正能量跟积极度在那吸引你，所以引起你的目光。可是你要回头看一下你自己你自己没有整理完哦，你自己本身的很多问题、缺陷、脆弱性都还存在着然后再看一下你们两个有没有什么契机点。这一组牌其实跟3号牌的逻辑好类似只是牌面虽然图样不一样，可是内容都太类似。你现在其实蛮需要的是不要一个人你自己个人各方面有很多情况需要解决你自己有很多问题需要解决，而且你需要别人帮忙解决，可是不是他。然后你现在跟他，你注意到他，你喜欢他，然后再期待成为恋人关系，我觉得他可能有一些东西是你所没有的，你想把这个情感上寄托在他身上。可是我必须提醒你因为你还没准备好所以你这样一股脑的过去，对这份关系其实有点不负责任我并不是责怪你，我只是觉得你现在有点太急了，因为你自己的本身有些问题都还没有处理完呢，好不好？来，我来翻一些可以帮助你的牌来。你现在有什么对你个人问题上的建议来用波西牌看。在这里是说你现在你现在需要你自己内心的那个心境里面有些东西你要处理完你要好好保护一下你原本受伤的心灵你需要花时间去恢复。然后你现在有点太快把自己的情感想要再去寄托在一个新的人身上或是别人身上，其实你应该要现阶段你应该要学习的是如何保护自己的心灵跟心灵或是灵魂的健康之前可能有很多经验让你受伤或什么的，都是因为你把自己丢进去太投入了，忘了自己，以为对别人好，别人就会对你好，然后把自己的需求给别人，你就会你觉得好的东西给予别人，然后你会认为那是他所需要的，可是其实那是他不需要的，就是你没有搞清楚很多爱情里的逻辑有很多爱情里的真谛，譬如说很多时候并不是在失去自我的情况下付出，而是说你要更有自我，才能够发挥出你爱人的能力所以这张牌出来的意思是说，你的内在精神面的平衡目前是不平衡的，你要先把自己整理完不然你会再把另外一个情感上的寄托在一个新的人身上之后，你会再对自己再受伤害当然，你现在心里所想的那一个对象，他是不错的，也是有可能会发展的，可是你必须要整理完你才再去接近他，然后跟他保持关系，保持比较好的近距离关系，才是真的对于一个你爱的人或是你喜欢的人
对的事情哦，而不是把它当成是你心里一些空缺或者是虚弱的一个浮木，或是能治疗你的人哦。他身上当然有这个能力，也可以这样帮助你，可是你有能力自我痊愈完之后，再进展出下一个新的关系。那如果这个人是你生活中已经出现的朋友什么的话，其实你可以现在先跟他维持一个朋友关系也不错，然后慢慢的建立起两个人关系里面的温暖跟交流哦。因为现在这整个牌的气场真的是这边是太黑暗了，这边是发光的。我相信你，我相信我看到这个光也是你喜欢的他的那个原因啦。再帮你看看两个人关系上的契机。好，这样跑出来了，我看一下。这个的话，好了，其实你们两个关系后，如果你整理完了自己，你们两个人关系，其实你可以把你所向往那个东西让它具体化。其实你们两个是有可能的。然后，当你整理完自己之后，整理理清完了你自己之后，你想要的这一份关系的进展，其实你是可以，你个人是可以做到的。牌面上并没有说你的能力不足，牌面其实也有说你的能力还蛮足的，只是可能你心态上跟现在情绪上是混乱的，所以你还没整理完。他只是希望说你能整理完之后，来去创造你们两个关系的新的进展，是有可能的。因为内在的某些能量是有在对于这个关系的可能性是抱持的希望的啦。然后，再来是这个，我怎么少看了一个东西？哦，对，就是说这里有两个牌跑出来，是说你可能也需要朋友的帮助。这边有了，你需要的是一个社群的帮助，一个团体的帮助，就是你的朋友圈的帮助，或是你可以开放你的朋友圈到他那个朋友圈。我现在有点看到说，你跟他的朋友圈似乎有一个很微妙的交集哈，比较弱的交集，就是边缘上可能你们两边的朋友是有认识的。你可以发展一下你们两边的朋友圈，共同产生了一个连接，然后进而得到他那边的朋友或是你这边的朋友的一些心灵上的帮助之后，渐渐的。你跟他的关系好像会有一个比较好的进展，因为目前我现在看到牌面上想要先解决的是你自己心理上的某些缺陷跟空缺哦。你这个部分不是很健全啦。对啊，看这个诱惑，你没错，证实我刚刚说的，就是说你现在心里急着找一个寄托浮木，托付心理伤口，或是转移焦点的这一个渴望有点太重了哈，这让你的内在是失衡的。你的内在有点想要因为想要急于保护你自己的心灵，而去寄托在别人能保护你自己，而忘记了你现在心灵的是，你现在内在心灵所需要的是达到一个平衡。跟站得住脚，而不是一昧的只是想保护你手上的心灵，或是掩盖、覆盖，不想无视你现在内在某些缺憾。这个方向是错的哦。方向感是错的哦。你必须要靠你自己达成平衡来痊愈你自己之后，你才能够比较容易看到光明的那一条路是哪。我这样讲这个意思是说，能够透过窗户照进来的光，会有好几扇窗户同时打开。不是只会开一扇窗，不是只会开一扇窗给你。有的时候窗户会同时打开好几扇窗，还有很多光进来。可是不代表每一个光都是你该接收的，或是打开的门都不是每一扇门都是你该往哪里走的。你要选对那个门哦。那现在呢，窗和门都打开了，但是你没有能力去选择那一个路。懂吗？因为你内在的平衡是没有整理完的。那他这个人就像是已经打开某一个你看到的光，然后你觉得看到光就要往前走，可是你忘记了，其实你是没有能力选择这一个能判别这个光是不是对你最好的这个能力，现在是失衡的哈。所以牌面上一直在告诉我说，你现在需要回头看一下你自己内在世界里面哈，停下的去先整理自己，先救救自己，再去往下一步走哈。相信，对，现在这问题是这样。那你们两个，再回到问题，两个有没有可能？可以啊，只是这个速度，来看一下速度。就
我现在所感受到的，你们两个其实距离不远是有可能发展成恋人关系的，可是中间掺杂太多，我已经看到的未知危险，它所牵连到的还是属于你的心情不稳定，然后你隐藏起来的那一个未知会造成你们关系的一些瑕疵了。毕竟我发现你对于进阶这份关系的概念是有点扭曲的，有点急躁的，有点用力过头。因为这个用力过头比较像是你想要保护你自己的这个力道，你疏忽或者你错看了，你错看以为这个是你想要追求一份爱的力道，其实这个是为了想要保护你自己内心深处的伤口，或是你内心深处的脆弱的这个力道，你把它转换成另外一种方式，像是喜欢这个人，想要积极的变成进一步有关系，因为你把那个想要保护你的心的这一个力道，把它换到另外一个人来保护你，可是其实不是，其实是你自己心里内在更想要保护你自己。你这个方向感是有点错哦，你仔细思考一下我说的哦，因为目前牌面上有这个方向是不，它有一个流动的方向，然后它还在你跟他情感交流中间突然打了一个黑洞，那个黑洞然后阻隔了，好像把你们两个人的情感连接的一些线给它打淡了，让我看不太清楚那个连接线。我觉得那个连接线好像就是说，那个被打淡的那一些连接串联的能量的线，好像就是一个态度的错误，就是说，你以为你现在想要走的那一条路是那样，可其实其实内在潜意识其实只是你想要保护你自己，只是你没有察觉这一件事情，所以那个能量的连接为什么会有一段是非常淡的，或是被模糊被打的一个洞还存在，但是看不清楚的原因是因为那段没有整理，没有整理，这份感情的连接就没有那么扎实。我目前看到是这样啦，然后再看看萨满牌给我一些启示好吗？有，你看，这整个情况，整个关系里上有太多的絮乱的串联了啦，有不同的元素在里面奔走哦，你没有把它整理起来，然后我也没有看到有一个很顺的连接哈，中间有比较多的死结哈，有比较多的死结，没有外在看起来这么美妙、这么漂亮哦，因为内在灵性的方向感跟乐观都被埋没了，有一种表面上的和谐，可是其实很多东西都算是伪装出来的呢。总之，我现在就是有很强烈的感受是，你要先整理一下你自己，你不要用错你的力气哈，不要浪费精神力在处理要去追求一个人，或者让一个人来照顾你的。我觉得现在你有能力照顾你自己的，或是恢复你自己，我觉得你现在能量比较偏弱，所以你要再跟另外一个人产生一个有可能性的恋爱关系的话，你本身太弱了哈。你本身的能量太弱了，我觉得你先花一点时间，让你自己的能量先恢复起来哦，自然而然的，那个对方他会发现你，因为现在对方的能量有点太强了，你不要像是，我觉得你现在可能很缺温暖，他的能量太强了，然后他给你出现了一些温暖，你很想躲在他的阳光底下哦，现在是这样，可是重点是你不管在阳光底下躲再久，可是你内心的冰冷没有自己处理掉的话，外皮的阳光是没有办法温暖你的内心的，因为能温暖你内心的还是只有你自己哦，你必须要准备好接受，你必须个人各自内在必须要准备好了一个很好的场所，才有办法让阳光往里面照。如果你是属于封闭性的，有穿上盔甲的那个力道其实是很想保护你自己的。你在多大的阳光下照那个内心都还是会是冰冷，会躲在影子里哦。目前的讯息有看到是这样，然后再看一张。哎呀，我忘了问问题就抽出这张了，但我的直觉是。
他好像在告诉我说，其实我刚刚讲的方向是对的哈。如果你照着我刚刚说的那个方向做的话，你确实可以让你的精神面往能够触摸到的感官上面的具体实现的。意思就是说，你想要跟这个人进一步关系发展成恋人关系，你自己解决完之后，这个比较务实的关系，能看得到、摸得到的这个关系哈，闻得到的气氛，这些才会慢慢的浮现出来。不要让你自己成为你自己的阻碍啊！其实这选到4号的这个节奏还蛮快的，我得到讯息的节奏还蛮快的。好像没有什么特别该问。我帮你问一下3个月内的情况啊。你这3个月有没有能力处理一下自己内在的事情？我先抽到哈，3哈。因为我不解，反正我就看这。可以啊，这3个月有一个很好的起伏啦，就中间会停滞一下，到第3个月都有了，蛮好的啦。你积极的去处理一下你内在的那一些缺失去面对，问朋友都可以。目前朋友能够对你的帮助影响力还蛮大的，里面出现第3、第4个人的能量还蛮多的哈。然后这3个月你先处理一下自己还蛮好的，然后那一个人自然而然你们的阳光。你们2个人所接受的阳光角度会比较雷同哈，你懂我意思吗？他现在可能在接受的是那一种，夏天的正午后的那种超强烈阳光。你现在接受的阳光比较像秋天的一些阳光，或是冬天的一些阳光2个阳光的强度不一样而且对于吸收阳光的概念也不一样。你现在情况是这样子所以你这里先调整完之后呢，你们2个所能接受的阳光能量可能会比较雷同而且这1个月你内在丰沛度会提升回来啦。不要封闭起来，因为第1张牌一开始就是封闭起来在休息但是他给你的是一个教堂环境嘛，就是说你是可以自我感知、自我启发或自我领悟的一个阶段，只是你必须要再更打开心房去想一下，你内在的方向感是不是有点错了？态度，或是对感情，或是对人跟人的关系的态度，是不是有一点偏离了？偏离你本来所喜欢或擅长的那个角度，你要调整一下之后，我们再去思考说，现在你跟这个你喜欢的人，你们关系能不能变成有可能变成恋人而不是只是维持在现在这个平淡。的，但是无论如何，你在这段时间确实还是可以，你确实有能力提升一下你自己，在面对这个其实是还不错的。好，再给你看1张牌我让你看有什么关键式的结语可以啦。OK， 加油，你自己，你能力不错啦，你可以自己帮助自己。差不多我所得到的讯息大概差不多就是这些，希望你有听懂我刚刚的建议跟建议，然后其实都还蛮清楚的努力一下这3个月，好，谢谢。来，又到了今天领取好运的阶段了，我将抽出4张萨满牌，然后用直觉式的来直觉这里带来的好运是什么，好吗？我这边4张，1、2、3、4，好。来我目前看到的是说，现在目前看到是说，他现在告诉你的好运是说，现在你有很多生活，你有一个生活上的困境的一个起机点会发生，也甚至像是贵人会发生你现在生活上有一个难题，就是你可能很难整理，也很难面对的。可是会有一个贵人会很像夏天里的微风，或是干旱里的雨的一种贵人的方式会出现在你生活中，帮你一把然后会让你心底有一些没办法开花的、没办法有开花结果的东西，这个时候会增加一个助力，很像是打了营养剂或什么，或会帮你成长，会推你一把这比较像是一种领取一个贵人幸运所以这就是今天看到的萨满牌所给我看到的直觉概念是这个很快的我得到这讯息就这个，希望你今天就是领取到一个贵人的帮助了。好，来接下来就是今天的
解牌的心得哈，买个太阳牌来给大家好运好了。好，今天呢，今天解了4张牌，我都发现有一个情况，就是很多人对于关系的人跟人的关系的设定不是很清楚哈，就对于一个未知充满了期待。比如说今天的题目是说我跟他有可能吗？可是因为这个可能有包括很多种可能，就是恋爱的可能是哪种可能？可能在一起吗？可能更接近吗？可能什么的？虽然我是先预设到说是可能会不会变成恋人了，可是我在翻牌的整个层次里面，常常看到说要进入恋人前面有很多难题需要解决，而且大部分是想要问这个问题的人，你自己的问题可能还比你喜欢的人的问题更多我觉得这个概念就是说，我们常常会喜欢一个人，或是看到他的那个人，因为那个人给予我们的好感有很多是因为对方实在是太完整了，他身上有很多的完整来对比我们身上的不完整跟很多的缺陷之后，我们其中带回来了很多的爱慕跟向往跟喜好跟追求安全感跟抓住浮木的概念都混在一起了，所以我们会急着想要确定这个人们跟自己有关系，或是我跟他有没有关系，或者我们两个会不会更靠近可能就是因为那个方面的吸引力跟我们所需要的东西在对方身上太过强大了，所以我们才会问一个这个问题。其实如果你跟对方的关系原本就已经蛮近的或什么，其实有很多事情你可以察觉你们两个可不可能在一起，可是通常这一个我今天翻了4组牌都发现说我们都在喜欢一个离我们蛮遥远的东西我们在对一个蛮遥远的东西来渴望来祈求是否可能的比例提升这个对我来说其实我会比较希望你们回头看一下自己因为这个时候最容易看到自己的阴影，你知道吗？因为对方实在太阳光了，所以我们常常因为被那阳光所吸引，然后温暖所照射，非常感受到非常的舒服。可是忘了回头看一下，我们因为这个阳光所照射的，我们的阴影有多长、多深、多浓其实我们应该回头面对一下，是我们被这阳光照出来的阴影跟自我的缺陷跟阴暗面，我们可以自己自我解决一下，再回来面对这阳光的时候，那些阳光就不会变成是炙热难受的，是一种温暖的一种那种包覆着包容的阳光。有时候我们太渴望某些东西的时候，我们其实忘记了自己是什么。有时候我们太追求某些自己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不懂我们只是向往一个位置，一个我们自己所不理解的自己，然后我们希望别的东西来替补，然后那个能够替补我们的，可能是它的轮廓或是形状啊，整个概念跟我们所失去的东西很类似，所以我们需要那个东西来替补。可其实我们应该要修补的是我们自己，能修补的也是我们自己，而不是别人这是我今天解牌的时候得到的一些心得，希望你能够吸收，能够接受，对你有一些帮助。那么谢谢你们今天来听，这就是今天的丰盛艾尔文。下次见，拜。